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气象署持续针对今年的第21号台风康瑞发布海上陆上台风警报。我们先从这个台风的路径上面来看，台风目前中线位置大致上是在嘉义的西北方大约20公里的陆地上，预测它将未来将以每秒20转30公里的速度逐渐朝北及北北东的方向前进，未来也会逐渐的接近马祖，提醒马祖地区的朋友们要特别留意。目前它的暴风圈大约是280公里，那另外十级风的暴风圈也有100公里。那现在目前它是一个中度台风，但是对我们的威胁仍然持续存在。我们从雷达回波图上面来看一下这个台风目前的状况。刚才提到目前的中心位置大概是在嘉义的西北方大约20公里的陆地上，那其实已经很靠近嘉义以及云林附近的沿海了，但是我们可以注意到整个环流的中心的位置大致上都还是处在这个陆地上那接下来虽然它现在目前是一个高低层稍微有点分离的状况，但是预测它未来将还是会继续整合起来那整合起来之后也会逐步的朝海上方向移动所以目前它的状态还是没有出海的。那再来我们来关心一下整个降雨的部分，持续的这个台风的一个螺旋雨带一直在影响着整个台湾地区所以我们今天整个降雨的状况可以看到，从北部一直到东半部还有南部地区持续都有很显著的降雨。目前雨量最大，今天最大的是在宜兰县有 763.5 毫米另外在花莲也有750毫米左右，另外在台东以及南投也有400毫米以上的雨量，另外台中市比较靠近就是花莲跟宜兰的交界这个区域也有大概有600毫米左右的雨量那接下来我们来关心一下接下来的短时间之内的降雨的状态今天的下午5点到晚上的8点左右整个降雨还是会持续，但是可以很明显的看到在晚上8点之后东半部的降雨会逐渐的减弱下来，主要是因为台风中心已经进到台湾海峡上空所以整个环流上面来说比较有利于这个对流发展的区域已经离开了这个东半部地区了。那而且到了明天的清晨东半部的降雨会持续的减弱下来，但是我们另外可以注意到因为台风中心已经在海峡上面了，所以可能会有些西南风进来，所以在中部以及南部地区的降雨反而是增加的，一直到明天的清晨甚至到明天白天都会增加所以气象署还是持续发布豪雨特报，目前还是针对整个东半部地区还有中部的山区发布大豪雨或是超大豪雨，另外整个西半部地区大致上都是豪雨，另外在北部这一块就是北北基以及宜兰的平地也有局部性的大豪雨发生。再来我们来关心一下明天的降雨，这个是今天晚上到明天早上今天的清晨到明天的早上8点的图，那我们就可以注意到其实刚才提到就是在中南部的地区会有一些局部性的大雨或豪雨，到了明天白天这段时间就是到下午2点之前整个降雨都会减弱下来，所以预期来说明天整个台风对我们的影响就会减弱了。再来我们来关心一下风势的部分，从今天0时一直到16时的最大阵风我们可以注意到其实全台湾各地都有明显的阵风出现目前最大的阵风在兰屿以及绿岛都有出现17级以上，另外南部的花莲以及北边的台东还有澎湖普遍也都有出现13到16级的阵风另外台南以北宜兰还有北花莲南边的台东还有恒春半岛还有马祖也普遍有出现10到13级左右的阵风那未来的话这个台风的风力的部分随着台风逐渐的往台湾海峡靠近，东半部的风在今天晚上到明天清晨就会逐渐的减弱下来，今天晚上整个北部还有东边的宜兰宜花莲可能还有10到14级左右的阵风另外澎湖也有可能会有14级的阵风，那在比较偏向是南台湾的部分
大约有9到12级左右的阵风，但是到了明天的清晨，各地的阵风大概普遍都会小到大概9到12级左右。因此气象署持续发布陆上强风特报，14级的区域大概就是澎湖，11到13级的区域在苗栗至台南、花莲、台东地区、新北、新竹，还有高雄、宜兰的沿海，另外还有恒春、马祖、兰屿绿岛都是11到13级哦。其他的地区也普遍会有9到10级。不过刚才提到，随着台风逐渐的北上，整个风势的部分也会逐渐减弱下来。再来，我们最后来关心一下浪的部分。目前可以看到普遍都出现3公尺以上的浪，另外在东半部的沿海以及东沙岛海面普遍都有出现6公尺以上的浪，甚至在台东的浮标甚至有出现10公尺以上的浪哦。目前海面上的风浪都还是大的，到海边活动到海边的话一定要特别注意安全。那明天的话今天晚上各地的风浪预估在海峡上面还有东北部东半部还是会有7到10公尺的浪，另外在比较偏向南边的位置，因为比较远离台风了，大致上是4到6公尺的浪。总结一下这个台风对我们的影响从今天晚上一直到明天清晨，兰屿绿岛南部的花莲以及台东已经有非常破坏性的强风以及豪雨出现了，那今天晚上的风雨会慢慢的小下来。那在宜兰以及北部的花莲还有北北基，今天晚上强风豪雨还是会持续，但是到了明天的清晨就会逐渐小下来了。那在桃园以南的区域，强风会持续到明天的清晨，今天晚上开始雨势会稍微增加。该提到就是台风进到海峡上面，一些西南风的影响，所以今天晚上的雨势还是会增加，而且会持续到明天的白天。澎湖的部分因为比较靠近台风的中心，强风会持续到明天的白天。那马祖则是台风正逐渐的接近当中所以风力会逐渐的增强。提醒大家，目前这个台风还是持续在影响我们，一定要特别留意自身的安全。以上是这一节的台风动态说明。台风夜人行道路树不敌强劲风雨应声倒塌，过没多久有骑士经过，但天色昏暗，等他注意到时已经来不及刹车，迎面撞上，当场惨摔。隔不到30秒，换另一名女骑士同样撞上自摔，四肢擦挫伤。事发在台北大同区重庆北路三段和昌吉街口，31号凌晨5点多，警消获报到场，路树横倒路中，占据一线车道。康瑞台风来袭，双北风雨明显，北市出现不少树倒灾情。阳明山养德大道三段路树倒塌，还砸到行驶中的公车。而在中山区北安路，同样有路树倒塌，警方已经在周围都摆上三角锥示警。台北车站这个百货的旁边，因为呢两边大楼的关系，所以呢形成风切效应。所以呢，当你人站在这里的时候，在风雨的感受上是更加明显的。许多民众撑伞出门都不敌强劲风势，雨伞开花。还有一家四口，虽然爸爸手上有拿雨伞，但根本不敢打开，赶紧跑进捷运站内躲雨。另外还有马来西亚游客来台湾玩，特地出门感受台风。在马来西亚没有台风吗？所以我想知道台风是什么滋味。街上想去淡水泡汤了，怎么办？明天还放假吗？没有吧？不一定。最好不要放假，放了假我的薪水已经泡汤了。而在新北莺歌大湖路平交道，则是一度有淹水情形，只见大马路几乎被泥水覆盖，骑士经过都绕路通过，远景也在现场指挥交通。另外，乌来北107线11公里处有大落石坍崩，造成单线道暂时无法通行，民众如果有要通过，要特别留意。东森新闻张兆华、蔡宇山在台北新北采访报道。好，各位观众，持续的带您来关心到这次的台风呢，为玉里是带来了强风豪雨。那么这雨势之下呢，现在我们可以看到旁边这个状况相当的惊人哦，在马路边就有大淹水的状况，而且是淹向了民宅。那么这里是在对不对通往玉里市区这边的道路哦。那么就在这边呢，这个水啊，是因为这边的沟渠呢，排水沟渠呢已经有堵塞的情形，导致这个水呢深度是淹到了大约是小腿肚的高度。那来问一下居民，这样的状况是怎么
因为我们后面是山，然后只要有豪雨是就会导致土石流发生，然后但是我们这边的排水沟呢，它也没有到非常大，所以流水量就是会非常小，所以导致水就淹上来了。居民表示说呢，那么接下来这雨势呢是会越来越大嘛，那么他们也就很担心啊，之前呢曾经有淹到大腿的深度，他们也很担心这一次会有这样的状况哦。那么在他们家前面这个水流呢其实是相当的强劲的，那么现在要在里面站稳是有点困难的，可以看到呢现在水都是往前汇集到了这个排水沟里面，不过呢道路上这边的淹水的程度是已经几乎要看不出排水沟的样子了。那我们也提醒大家，如果要来经过这个路段以及在住在附近的居民都要来小心注意自己家园的安全了。那么以上是我们在现场为您掌握的最新状况，再把时间镜头交还给国内主播。我们现在所在的地方是在阳明山，要准备通往山上的这个仰德大道这边，可以看到我现在周边这边呢，这个风雨也是不断的，甚至在一旁的道路已经出现这种部分淹水的情况了。这个积水呢，大概有多少呢？一路往前面走，其实这个积水一路是可以到这个脚踝，甚至往前面可能是更深一点的。刚刚车子啊经过的时候，甚至还是激起了大量的水花，甚至现在这个风又吹起来了。根据中央气象署这边的统计呢，其实啊，今天在台北市的平地有可能这个风速会到10到11级，那么在这个山区地方啊，可能是会到14级的瞬间阵风，因此提醒大家要多留意，因为这个瞬间阵风呢，它这样吹过来的时候，可能你的人站不稳，车子也会晃动。像是稍早啊，像我刚刚提到仰德大道这周边是有不少学校，那么有一些学生可能在台风天的时候还没来得及回家，因此在台风天的时候，他们就先出来购买一些存粮，没有想到呢，这个撑着伞啊，伞也是被吹飞了，甚至呢一度都吹不回来，快要被吹坏掉了。因此啊，在今天现在一直到晚上的8点，可能是这一个全台风力跟这个雨量最强最大的时候，提醒大家要是要外出的话要多加小心，留意自己的安全。以上现场最新交还给棚内主播。现在来掌握康瑞台风的最新状况，我们现在在花莲的寿丰乡石南路上，我们现在就发现这边的淹水的情况已经是越来越严重，因为今天呢山区已经是降下了超大豪雨的雨势。那我们可以看到现场呢，其实已经有当地的居民已经赶紧拿出扫把要来清理这些淹水的状况，而且呢也因为风势比较大的情况，所以有非常多的树叶呢都是直接倾泻而下。那目前呢就怕呢等一下水沟盖会持续有淹水的状况，所以居民是现在要赶紧拿出扫把把这些清理干净。姐姐，我们跟你请教一下，就是这是第一次碰到这种状况，是不是？对，早上临时8点多就开始有风了，有风雨了，然后它快8点半多了，就很大的水下来，本来没那么大。啊，我上手机来给你看那个地图。哎，足惊哦！哎呀，谢谢个惊。安那讲？啊，风太来啊，无这这惊这顶头山无来里边了，对不？好，了解。好，可以听到当地的居民其实就知道这次的台风威力真的是非常惊人，而且它在正式登陆台湾之后呢，目前的风雨是逐渐的是越来越强，可以看到现场呢其实还是有非常多大大小小的石块是直接冲刷到路面来。那这样的情况当然对于当地的居民来说是相当的困扰，而且山区呢目前呢是恐怕会降下900毫米的雨势，雨势非常的惊人，因此呢再次提醒当地的观众朋友，目前呢台风的威力是持续的越来越强，那当然提醒大家一定得做好防台准备，也尽快逃离比较危险的地方。以上现场最新，再把时间镜头交还棚内主播。我们所在的位置就在恒春半岛的红柴坑，那么在这个台风登陆之后呢，暴风圈呢对整个恒春半岛影响呢加剧了，所以像是呢在这个红柴坑的这个渔港边呢，整个呢这个海面上的这个浪花呢不断的拍打上来，包括呢可以看到整个冲上了堤防边旁边这个斜坡。那么现在呢除了这个浪高大概5-6米呢超越了这个整个堤防之后呢，包括可以看到呢整个岸边哦，现在呢原本这里都是呢是给一般游客停车的地方，今天也都没有任何的车辆。那么再来看到呢这边有一家这个卖海鲜餐厅的，那么前面呢其实这里呢已经拉起了封锁线，甚至哦可以看到呢这有时哦在海边的这个浪呢也会随着这个涵洞底下呢拍打到这上面
来。那么包括呢，看是呢，我跟着镜头来看哦，这里呢有一家这个卖海鲜的，那么它在旁边呢有一个这个海边大道，就是要让一般游客呢欣赏海景、拍夕阳的。那么在这个上面呢，现在整个地板也都被浪花给打湿了。那么这个整个在今天呢下午的时候呢，明显的在红柴坑的部分呢，这个风浪都变大了。所以像是呢，在后方其实有一个像小小的秘境，就是这个小通道。那么一般呢，这个游客来吃海鲜都可以来这里欣赏美景。不过呢，在这边可以看到呢，今天风浪相当的大，甚至呢一度呢，这个海面上的这个浪花呢都拍打到了上面这个走道来，所以整个走道呢都是湿的。那么明显可以感受到整个呢这个康瑞台风在登陆之后对整恒春半岛的影响加剧的一个情形。好久不回头看哦，随着这个康瑞台风登陆之后呢，其实在宜兰这边，尤其是南方澳这边，已经带来了非常强劲的风势跟雨势。可以看到呢，其实我们现在在现场哦，除了这个阵风真的是非常强，预估大约有9到10斤，但我们其实都是要踩蹲马步的姿势压低我们重心，不然在这边其实是完全站不稳的情况。那我们可以看到呢，其实这边的原本是海滩的部分哦，那其实呢，海面上呢也掀起了将近有8到10米的长浪这么高哦，那整个海水呢其实是打到了沙滩上来哦。那其实呢，在这边现场哦，我们刚来到的路上呢，一路都是树木倒塌的，尤其是在这边的风势真的是非常的强劲。我跟我的摄影两个人呢，其实你如果不压低你的重心的话，真的是完全站不稳的，而这雨水呢也是直接打在身上，真的是非常的痛哦。所以说呢，台风天提醒观众朋友们，在宜兰这边哦，真的是不要出门，而且这个风势雨势呢，越晚其实会越强劲哦。以上我们现场最新情形，先把时间镜头交还给台北国内。